从遥远的高原走来，星夜兼程。这些身着红衣的喇嘛来到了陌生的城市北京，来到了人民大会堂。他们是藏瓦寺觉囊梵乐团，受中华文化促进会的邀请，在建阳乐柱上师的带领下，到北京来演出梵乐。他们还要去上海、武汉、南京、西安、广州、成都。现在他们正在认真地准备演出，我们就要听到以往从来没有听到过的音乐。这是我看过的一场可以说是最完整，然后内涵非常丰富的那么一场这个藏传佛教仪式展演，非常重要，非常精彩，非常珍惜。我这次也是第一次听到他这么完整、这么精彩的表演，从他的演唱到他的那个金刚舞，然后特别是他的器乐演奏，给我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那么我觉得今天这个觉囊在这里的演出，那么完全可以和这些大师媲美。这次呢，觉囊派的这个梵音古乐呢，给我们带来了一个全新的感受，给我们这个认识佛教音乐、藏传佛乐，这个又开了一个新的课堂。我是第一次听，所以听了以后，我也觉得有一种心灵的净化。觉囊派以声音供养见长，在佛法教理和修正之中，将音乐、舞蹈纳入佛法的修持中，形成了独具觉囊文化的艺术形式——觉囊梵音古乐。它是历代大成就者证悟境界的划线，是修行者在禅定状态下所传承的修正方式，所展示的内容就是僧侣日常所进行的法事功课，是平静自然舒畅的生命状态。所以千年以来，唱诵者是自己，聆听者也是自己，所要表达的是生命内在最本质最质朴的慈悲和智慧。这一古老的佛教音乐伴随着觉囊历代僧众的修持而保留至今。梵乐呢，其实就是禅乐，就是一种禅修的状态，
来唱诵这样的一个音乐。梵乐的出处是非常好的，那些都是一些成就者，在他们的成就和这样的一种经验之中，是有感而发或者说自然显现的这样的一个音乐。所以对这样的一个修行者来讲的话呢，那代表着他的一种成就，所以那个是非常庄严和神圣的。Tinkur tanur ngodo chake karar kor chakana jona yap chamara jit tarana ta tawdo chata mara ramjen ke jeta unga dergi ka lama chakala jeta kontriyon tanjam toyan chotte jetsa te tan jet pate yo sem takte yo te ke tongo ranto jan chaka ana te panchon jeta dergi atheza te jeta tongo ranto panchon en la te ke yarlam te Oyan don ta der joran du kendigda. Te yara tante te dergia contre yon tan jam soko ni ke randaran da randan son ke oda. Ta terjan den mandan el jgada ta te terjan den mandan ta la rien el jgada. Te ke ranto qdo ti pancho ramdat por endim zurjon mandunya. Te ya te ke tin contre son ka tan chie. Ko zet sur le jgada te تك كرا أنا مانا مدونا مدوب تيجي جتوده تك كونتريون تنجم سوسما نظام تناشتو مو كشتور تامان بده كتا صوت جتوده تبدم شفت لا من بام داسان دان بات بشغل زين ترين دم تاتانا شاكا دم شفتانتا تغزوت كتر تغرنك رنگنا تارون دينزام تماتي غيان تاچاكا استابندني دولما چوبو تيو د دت پخپه مما چاتندني ديو تره 作为我们来讲呢，我们只是在学习，所以我们也在修行的过程当中，他不是说在为了表达什么情绪，或者说用我的方法和技巧来吸引你，所以这个听众呢，也要自己能够去体证，或者说跟他相应，所以我们的心态呢就需要平和、清净，他也不是在表达什么，所以我们无需有太多的这种各种各样的期待。觉囊梵音鼓乐即吹奏、敲打、乐舞、赞祭、唱念、手印、供养于一体，由恭迎、沐浴、皈依、礼赞、和乐5方面内容组成，场面古朴庄严，乐声清澈流畅，展现了诗、乐、舞的综合艺术形式，是佛法修正的大成就者所传授的道歌、法乐和法舞，被誉为雪域高原的原生态艺术。你是大不是在哪里呢？这土地要那个样子搞来了，大多都路家家你了。这我们在做到这样的，家他们的个样看的在搞这种，更个个嘛样都做这嘛的，这个是搞的特别有的，更大家个嘛样都做嘛的。那我在这里就在这个的看他们呐，但是看些他们哩，这边做他们哩个是那我这里是讲的挺高的。觉囊梵音所用的金刚乐器有大小金刚法号、金刚唢呐、法螺等吹奏乐器，金刚法鼓、法铃、法拨、法挠、手鼓等打击乐器，这些都是民间手工作坊匠师们精心打造的，同样也经过了一代又一代严格的传承。许多名师制作的文物级的乐器是藏瓦寺一直珍惜保存的法器，在藏瓦寺至今还保留着当年独步巴祖师使用的法螺。乐师们的演奏除了丰富细致的乐感，还有精湛娴熟的演奏技巧。例如在金刚唢呐的演奏中，乐师们一口气数十分钟的鼓塞换气吹奏法，音色宏大，穿透力强。
另外，乐僧们的唱诵保留着藏传佛教声明的独特传统，音区很低，音色很厚，具有独特的艺术魅力。没见过这么独特的乐谱吧？觉囊梵音的历代先师，除了用口传心授之外，还开创了独特的记谱方法。这种记谱方式使300多首孤本曲谱得以传承，其中保存最古老的乐谱已经有近600年的历史，这成为研究古代佛教音乐的珍贵文献。现在大家看到的是金刚乐舞，在深沉凝重的古典法号伴奏下，他们的舞姿稳健庄重，技巧娴熟，精神专注，舞者整个的身与意完全进入到禅修状态。金刚乐舞就是对佛的礼赞和歌颂。但一般我们的理解呢，都是从外边的一些形态，然后呢，去解读它的好坏怎么样的。但我们其实不管某个人他金刚乐舞跳得好与坏，但是最根本的呢，他是通过这样的一些动作，通过这样的一些形体的一种动作呢，来彰显自己内心的那一份庄严。它是一个辅助，它不是目的。所以呢，它在这个方面，每个人都可以去做的，但它的重点在于他的心智，比如自己深入或者说所想要契合的这个对象呢，是一个本尊。我们讲的本尊呢，也就代表着一种我们生命最亲近的那个状态，其实不对，但是呢，类似这样的一个境界。所以那个境界呢，他把它作为一种像一个佛像，算一尊佛啊，或者是一个本尊啊，以这样来代表。所以呢，他就身临其境，我与这个本尊无二无别。所以在这样的状态当中，然后翩翩起舞。那其实这就是在训练自己的心智，在修行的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方法。我们感受到了，这是上千年的这种不断的一种积淀，不断的这种仪式的这种让它规范，让它延续，那么这是僧人的修行的一部分。僧人修行的一部分，它既然是仪式，它有这种音声还有很多的东西都把它融于其中，所以说这是一个整体，这是一个过程。所以说所有这些东西都应该是这个仪式中的有机组成，不要去追求所谓的那种什么这样的技巧那样的技巧。如果技巧变成我们自己要表达的一种感情的一部分的时候，这个音乐才真正的感人。他们所有的这个唱出来的奏出来的都在一个和谐的基础上表达了流露了他们的一种心灵上的感受。如果要用跟我们现在的专业音乐的表演来比较的话呢，我们现在的专业音乐更多的在炫技，更多的不知道他们在表现什么。有时候听的这些音乐觉得莫名其妙，他心里没东西。像这样的音乐呢，虽然简单，但是如果没有多年的合作的话，他们的呼吸，他们的起句和收句不可能有那么整齐，那么默契，那么和谐。所以他们的音乐是心灵中流出来的。
我觉得我们所有的学子应该对佛教和佛教文化应该要学习要了解，还不是从一般的音乐的角度了解，我就要真正体验到这2000年来佛教它的智慧，它的精神，特别是他的这种大慈大悲的思想，为什么在几千年中在中国老百姓的心目中不衰退，而且有那么强的生命力？那么他的艺术和他的思想理念到底是怎么样融合为一体？我觉得这一点是我们音乐学院的教授们、学子们是应该好好的去感悟、去学习。觉囊梵音以其悠久的历史、完整的传承和僧团精湛的技艺，被评为中国音乐历史的活化石。2010年被国务院正式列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其实禅就是一个艺术，从某种意义来讲的话，那这种禅这样的一个状态要去体验、去体证的话呢，就有很多的路径，比如绘画也是，梵乐呢就更是，因为它是直接运用我们自己的身与意来进行契合，所以比如说音乐，它就是一个最好的途径。通过这样的途径呢，进入我们心性的领域，所以它就是一个桥梁。包括呢，它又代表着音、气、身心所有的一种结合，所以它对了解我们自己的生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途径和一个圆满的一种方法。所以我们的梵乐呢，其实是来源于心性，通过声音和音乐来表达。但我们这后学者呢，也是通过这种梵乐和通过这样的一种演奏的方式，通过音乐回归于心性，它是一个这样的一种施受的过程。所以这个梵乐呢，它就有一个非常神圣的一个领域，这就是一个我们佛家这个梵乐的它的一个不共之处。所以呢，不能说一般理解上的只要是佛歌就是梵乐，不是这样。梵乐呢，它是一定要相应和契合于这种本性的。如果不是这样的，是一种情绪的表面的一种表达的话呢，它还没有提升到梵的这个程度。所以觉囊呢，我们认为它也已经很接近这样的领域。但对我们来讲，出处当然是来源于这个领域。但是现在呢，音乐的形式有很多很多种，但是呢，其实很缺这个方面的。所以我们每个去聆听各种各样的音乐的人，也应该去体验一下这样的一些音乐。那这样的音乐呢，它会开启我们不同的一种觉受，不同的我们本该有的一种境界。所以这个梵乐它就可以启迪这个领域，所以我们也要跟它相应，然后可以同步的可以进入这样的梵乐的话呢，也就可以开启自己的一种灵感，或者说悟的力量。所以呢，我们就可以与道同游，所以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修行的路径的。中国音乐家协会主席、西安音乐学院院长赵继平听了觉囊梵乐之后，